分享您达成竞赛那个关键的那个元素是什么？重点哦，我那时候知道说这个竞赛是30B 的时候，我心里就在想说，你是要3件或5件或10件来达成。所以那时候我已经在锁定客户，然后已经在想，是不是要找优质的客户，比较快达成这样子的一个目标。是。所以那时候我就已经开始在想这个过程。是。然后已经在设定这样的客户。您的那些客户来源是来自怎么筛选出来的呢？我要先感谢我的先生。是。我先生呢，他就是所有只要可以带我出去的场合，我都会跟。然后当中。可能是职业关系吧，我觉得我有敏感度，所以我会跟他比较好的那几个同学聊天，在聊天当中就知道，保险的商机在哪里。我说，这个同学我们已经知道他的这笔钱，可是我要用怎么样的一个方式或动机去接触他，因为他住高雄，那我要用怎么样的一个方式呢？结果我真的很感谢我先生，他就说好，这个方式我来想。结果他就打电话跟他同学说，我月底要下去高雄出差，那我会去找你。他说好啊，来啊。他就说，但是呢，我会带我太太去。我太太她好像有问，你有问他保险的事情，他是会带资料去给你看。那这个看你的动作，我老公帮我做好了。什么样的主力商品来做销售呢？我是用204搭515，全球人寿。对，全球人寿。然后它就是缴费期间就可以还本，缴费期满之后增值可以到2倍，所以客户呢，觉得这个非常的喜欢，甚至那一天我签收回条已经送给就是已经签了之后，我有把资料都给他，保单给他。我说你有没有回去看啊？他就说，哎呀。不用看，你跟我讲的我都知道。那我是非常信任你，所以变成说，在这个中间的过程，可能就是，先生的角色扮演，还有，我自己让他感觉也很重要，因为他跟我提到过，太太因为癌症而走了，他留了一笔钱，那这笔钱呢，他是想要以后给小孩的，可是呢，放在银行。他觉得银行利率很低，本金呢，如果要翻倍是不可能的。那我告诉他，全球的，除了你每年可以领这样子的利息，那你又可以，就是每次那个本金可以翻倍。我帮他这样子整个做下来，他说哈，可以到上亿。所以他觉得这个是他要的啦。对于一些还没有上竞赛的一些同仁们，那你不知道总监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建议或心得，可以跟这些业务同仁们分享？好，我觉得其实如果现在还剩1个半月嘛，还是1个月又10几天嘛，我会建议就是说，把你的优质客户找出来，不要再去找那个陌生的客户，然后跟你常常见面吃饭的朋友，你可以先从这里着手。为什么？因为信任度够，然后你可以就是说，他们的经济能力你也大概都知道了，或者是你就有的客户他是就是优质的客户，那你可以从这边着手，然后告诉他有就是外币的优势，我觉得会比较快。对你来说，达成公司的业绩竞赛对你的意义是什么？第一个，就是自我的肯定嘛。然后还有客户对我的肯定和支持。还有我们联手团队营运上对我们这个团队的付出，让他知道说，每一个人都很认真的在这个工作领域上付出。亲爱的台大伙伴们，想看我穿比基尼吗？想跟我一起到沙滩上，然后看夕阳吗？你还不快点来？你还在想什么？你还不赶快去做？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